欢迎大家收听《菜鸟警探》第46集。到达包市的李有辉找人想办法弄了一张假身份证，这张身份证就是罗新查到那个叫乌哈尔的人。有了新身份的李有辉再也不愿意做生意了。再去一些夜总会的时候，看到那些搞建筑的特别有钱，成千上万的花钱眼都不带眨一下的，李有辉这才把目光放到了这些人身上，于是又坐车回到了北河省。因为不回去没办法呀，想做大案就得有帮手啊，外面人不知根不知底的。所以李有辉就想到了自己母亲老家的亲戚，第一个找上的是罗天柱。这个罗天柱也是无所事事，日子过得那也是一天不如一天。李有辉通过了解以后，这才找了过去。所以臭味相投这个成语真的不是杜撰出来的。罗天柱明知道李有辉是逃犯，但是看到李有辉花钱跟钱不是钱似的，立即就和李有辉离开了老家。去哪儿？北河的唐市。罗天柱在唐市有个好朋友，这人就是给罗新抓住的魏国华。穷人和穷人更容易成朋友，因为门槛低嘛，何况碰到了李有辉这样的大老板。李有辉带着这俩人洗了几次澡，唱了几次歌，最后魏国华都没用脑子考虑，直接就答应和李有辉出去弄钱。三个人这样就再次回到了包市。李有辉因为给斯日乐扎过一刀，就寻思着弄把枪。回到包市以后，李有辉花了4500买了一个小平房3间屋，这才彻底安顿了下来。因为马上就要过年了，急于弄到枪的李有辉天天骑个自行车溜达，最后把目光放到了包市一个钢铁厂的派出所里面。这种派出所就属于那种派出所不是派出所，保卫科不像保卫科的那种。李有辉跟了3天才知道那个腰上带着枪套进出的是所长。99年元月中旬某天晚上10点多，天气已经很冷了，李有辉和罗天柱、魏国华3人在尾随该所长的路上，让魏国华骑到所长前面，装作在路上摔倒的样子。这时候所长看到以后，确实下了自行车去观望魏国华摔得如何。跟在后面的李有辉和罗天柱装作也去帮忙。靠近所长以后，李有辉看着路上并没有其他路人的时候，朝着罗天柱点点头。随后两人同时出刀，当场扎死了所长，把枪和钱取走了以后，其他东西一概没要。最后把所长和自行车扔到了马路旁边偏僻的地方。随后3个人回到了自己的房子。李有辉一看枪成色还挺新的，总共有6发子弹。这下把李有辉高兴的，当场奖励了这2人1人2000块。随后第2天早晨，3人分开乘车离开包市，继续前往乌市。由于后半夜下雪，尸体并没有在早晨发现，而是在中午时候被一帮孩子发现的。这下包市警方就炸了，开始各种设卡严查。但是这3人早就跑了。到了乌市，3个人立即就潜伏了下来，直到到了月底，3人又分开回到了包市。这时候的包市基本已经没有多严查了，尤其还是返回的，查的力度更低。3个人顺利的回到了买的房子里。李有辉为什么要回来？因为2月4号过年，他早就盯上了一个包工头，他就想着趁过年前把这家伙给抢了。李有辉特地购买了几套查暖气的工服，在2月2号晚上8点多，利用年前暖气检查，顺利地敲开了该包工头的房门。3个人进去以后，发现家中只有3口人，夫妻俩加一个大妈。3个人假装敲暖气片，把包工头诓到客厅，然后迅速用刀逼住了包工头，将其捆绑起来。随后3人又把2个女的分别给捆绑起来，开始逼问包工头钱在哪儿。最后在包工头家里获取现金113000多元，金银首饰若干。最后将这3人全部杀害，清理好现场，把3个人全部藏到了床下。走的时候关掉了暖气。这个案子同样是在年30才被发现，但是这3个人却是已经在家里准备过年了。同样3个人也曾经进入过警方视线，但是3个人都拿出了车票。经过调查，确实3个人刚刚从乌市回来，和包工头没有任何交集的地方，让他们躲过了筛查。还有因为鞋印也不对，
现场留下的鞋印都比这3个人脚大2码以上，这就是李有辉狡猾的地方。过了年，罗天柱回了北河，由于分了2万5给他，立刻就拽了起来。罗天宇这时候来到了这边拜年，立刻就被堂哥罗天柱的有钱震撼到了，就想着跟着堂哥后面混混。于是罗天宇在这一刻被拉了进来，过了年就随同罗天柱去了包氏。同样的还有魏国华，这家伙也是分到了2万5，回到了唐氏。随后徽省肥氏的表亲王仲卿随着家人来这边省亲，也是羡慕的不行，后来就没有走，死活要跟着魏国华后面混。最后魏国华也就带他来了包氏。李有辉让这2人都在包氏买了3、4千块钱的小平房，等年彻底过了再说。同时李有辉感觉到了自己的势单力薄，所以让罗天宇带封信和1万块钱去青路找自己的亲弟弟李有才去了。等到罗天宇和李有才碰了头，看完了信拿到了钱，李有才也心动了，但是他哥哥让他等他通知，这笔钱先留着花，等到需要他的时候就找他过来帮忙。李有辉肯定不会让自己弟弟沾血的，同时他们也不能在包氏继续作案了，要不然这里的大本营搞不好就要完蛋。这时候李有辉就继续来到了白河镇，同样是分散过来的，但是李有辉绝对不会在白河镇以及镇子周围犯案的。他决定让王仲卿和罗天宇去外面的大工地去找活，顺便摸情报。这3人就在白河镇听消息，如果摸透了，3个人就分开前往目的地再集合，最后就是入室杀人加抢劫。王仲卿和罗天宇第一站就是去苏省阳城。李有辉也不知道从哪儿看来的，什么各种写古代的书都要提及一下阳城，这地方肯定差不了。王仲卿这小子挺聪明的，能说会道，和罗天宇各在不同的工地，但是王仲卿很快拿着活动资金就摸到了消息，随后把消息传给罗天宇，由罗天宇汇报给李有辉他们。而他继续在工地老老实实的上班，与人和善，认真听话。99年6月份，在获取了王仲卿准确消息以后，得知其阳城工地上一个徐城老板带了20万准备回徐城以后，李有辉立即和魏国华、罗天柱3人迅速潜入徐城。不过这次李有辉是检查电线线路的了，3个人在那个徐城老板刚回去的第2天就上门作案，共计抢得现金23万，金银首饰若干。李有辉离开现场之后，打开了房间所有空调，并且把一家4口人全部杀害以后藏在衣柜里面。整个案件爆发还是在8天以后，因为那笔钱是去徐城和别人结账的，到了账期结果还没过来，这才觉得不对。最后进了屋子以后闻到味道不对才报了警，但是李有辉还是那一套大码的鞋，没有留下指纹。事后罗天宇和王仲卿每人分了2万，魏国华和罗天柱每人分了5万，李有辉拿了9万多。因为主意是李有辉的，行动计划和前期开支都是李有辉的，所以大家也没意见。杜大用和一帮刑警听着李有辉的自述，哪个不是咬牙切齿的？杜总，这家伙可真的是灭绝人性了。杜大用瞟了一眼罗新，他配谈人性2个字，你还真是高看他了。这时候的白河警署已经热闹得跟啥一样了，青浦一下捡了这么大一个便宜，分局局长差点嘴都笑歪了。你们就不要在白河闹了，青浦分局审讯事多的是，来来来。于是听了半截的刑警把李有辉迅速转移到了青浦分局了。至于后半截李有辉不说，10个刑警有10个刑警会告诉你，你让他试试看。因为这件案子目前牵涉的地方太多，甚至蒙省乌市都不知道他那儿还有杀人案，一直以为斯日乐失踪了。这一下来的兄弟单位可就多了，苏省那么多宝都来了一小半了。当天晚上给李有辉吃完饭喝完水上好洗手间以后继续开审，其实也不是开审，完全就是李有辉自述，2个人轮番记录，摄像机准备了6台备用。在徐城案件以后，几个人迅速地偃旗息鼓。罗天宇和王仲卿一直在工地干到00年快过年，另外3个人也在白河、安亭、华侨3个地方各自隐藏了起来。李有辉甚至在这期间还和魏国华、
罗天宇贩卖了几次牛皮。00年过年，这些人都没有行动，几个人并没有在白河过年，而是回到了各自的老家过年的。只有李有辉回去了包氏过年。00年3月份，李有辉再次把所有人纠集起来，还是王仲卿和罗天宇去找工地。这次他们把目光放到了杭城，这时候的杭城也才是刚刚发展，到处也是大拆大建。罗天宇和王仲卿很快就找到了工地。王仲卿找到的工地老板是个非常喜欢显摆的人，赚了钱以后，豪车名牌弄了一大堆，这就让王仲卿很快摸清楚了他的情况，还是一点点地把消息给罗天宇。罗天宇负责收集汇总，一直到了同年9月份，王仲卿才确切地摸到了一个情况，这个老板要换车，还是换那种上百万的车。在得知老板要结账的时候，李有辉和魏国华、罗天柱3个人来到了杭城。因为这个老板虽然是这省湖市人，但是却在杭城租了房子。结账那天，那个老板拿的是支票。为什么说他显摆呢？原因就在这里，这家伙把支票换成了现金，他要用现金去购车。因为杭城10月有个车展，这次李有辉他们3个冒充的是警察，连警官证都是伪造的。3个人很容易就进了别墅区，也很容易的就敲开了门。李有辉知道这家伙叫啥，还说是工地上出了一个案子，需要他配合调查一下。这老板一点都没有防备，房子里只有2个人，他和不是他老婆的女人。进了屋，那还不原形毕露。捆绑好了以后，魏国华和罗天柱还对那名女受害者实施了某种行为。老板最后在被殴打以后说出了放钱的地方。3个人总计找到了112万的现金，金银首饰若干。随后2人被3个人勒死。走之前，李有辉让魏国华和罗天宇往女受害者下面倒进去2瓶白酒，又用1瓶白酒浇在了下面，然后把卧室的空调开到最冷，把2人放在了床上，被子都没有盖，随后擦除了痕迹。3个人1人1个包，扬长而去。这件案子是在10月国庆节以后才被发现的，但是距离案发已经20多天了，所有当时的监控资料全部没了，小区保安也没有描述出具体的内容，因为都没登记，人家直接亮了警官证，那还不放行。这次作案过后，罗天宇分了8万，王仲卿分了12万，魏国华和罗天柱每人分了30万，剩下的都是李有辉的。李有辉警告所有人，钱不准存银行。李有辉这件案子过后，让罗天宇给李有才送去了5万和1封信，哪知道李有才坚决要和罗天宇一起走，这才给了苗斌钱让他照顾自己的父母。但是他不知道，这一去就是不归路。李有才跟着罗天宇就跑了过来，但是不是去白河镇，而是去了包市。对，这些人做完案以后，除了王仲卿还在工地上干活，直到工地活到了12月份扫尾结束，这家伙才去了包市。同样这几个人也在包市买了小平房住了下来。后面就是连岗、西城和通南的案件了。其中王仲卿当时因为要结婚缺钱，所以参与了西城的入室杀人抢劫案。整个审讯一直到了半夜才结束，所有警察听完都觉得李有辉抢那把枪实在多余，也许李有辉就是缺乏安全感吧。但是听完整个案件的杜大用有种无力感，恨不得能早点抓住这些渣子才好。青鹿警方在国庆过了，终于派来了一个押运小队。01年10月8号，青鹿警方在青浦警方办理了各种手续以后，10月9号星期二，将恶魔李有辉押往青鹿。李有辉案件涉及到4省8市10几起命案，但是其他地方都没有争取李有辉的裁决权，而是交给了青鹿。这不是因为这个案件是杜大用带头侦破的，而是为了抓住李有辉第一个牺牲的警察吴正平也亲自来了。在准备上车的时候，封伟以及其他所有在场的警察都朝着吴正平和杜大用、罗新敬了一个礼。吴正平和杜大用、罗新还礼以后，吴正平大喊一声出发，前面开路的是警用摩托，随后是警车、押送车，警车一直到高速路口，所有警车鸣笛，目送押运车离开视线。01年10月10号星期三，
押运车辆顺利回到青路，整个青路市局门口全是警察。等到吴正平下车，所有警察全部敬礼，报告童局长。由青路市公安局金田分局刑警大队大队长吴正平、富户市公安局青浦分局押送青路市9707杀警案犯罪嫌疑人李有辉顺利完成任务，请领导指示。好，犯罪嫌疑人李有辉由市局正式接受，立即关押。同时祝贺你们顺利完成任务。童老大一说完，立即就走到了吴正平身边，干得漂亮。大用和罗新呢，俩小子睡着了，都没敢叫醒他们。那哪儿行，叫醒了，已经把他们的警服拿过来了，一起合影，这是政治需要。咱们不能挡了孩子们的路。童局轻声和吴正平说道：对对对，你看我这脑子，光想着这俩孩子太辛苦了，真的太辛苦了。我当时在青浦那里听了就流泪，真的止不住啊。吴正平一边说着，一边又开始流泪了。童局也红了眼睛，然后深呼吸了一口气，国之重责，砥砺前行，这次就是把嘴磨秃噜皮我都给你磨多一些的经费来。吴正平一边擦眼泪一边说着好，说完就去车里叫醒了俩人。吴队到了，不是刚说还有2小时吗？我和罗新睡了2小时了，童局正等你们呢，赶紧的，一会儿换衣服。部里和省厅今天都要来人，要合影的，换衣服。我这里面的衣服都快馊了。杜大用都有些哭笑不得，还是李蒙细心，把你俩从里到外连带皮鞋都给弄来了。一会儿去市局里面洗个澡。吴队，这一下我能立个大功了吧？罗新醒了以后第一句就是这个。罗新，真看不出来呀，你还是罗部长的儿子，你爹还问你怎么样呢，说干得不好就把你调走。吴队，他是他，我是我呀，我可是一切听从领导指挥的，你俩赶紧的，童局在等你俩，你俩准备不见啊？吴队，那不敢。杜大用说完就从车里钻了出来。杜大用下车看到童局就赶紧敬礼，罗新跟在后面也是赶紧敬礼。你们俩不错，给我们青路警方扬名了呀，我这边给830案弄得灰头土脸，你俩就给我送这么大一个功劳，要我怎么感谢你们？童局笑呵呵地说着。童局，你可别笑话我们俩了，我们就是办好了这件案子，这还不都是在你和各位的领导带领下取得的成绩吗？对对对，杜组说的对，我想的和杜组一样。罗新赶紧跟上，至少自己跟着老大没吃过亏，就我们3个在这里，装什么装？你们吴队刚刚说你们在那边很辛苦，边说边流泪，什么我们领导的好，屁话，我们就是给你们这样冲锋在一线的做好后勤保障的，我又不是省厅领导，怕什么？杜大用想着你虽然不是省厅的，但是是咱的第一大佬啊，一句话我就能和罗新去派出所或者看守所待着去了。童局，我是真的这样想的，没有你和孙局、吴队、徐队、庞指导员这些领导的支持，我和罗新去哪儿都不行的，更别说其他的了。但是这会儿童局啥都没说，而是朝着这2个稚嫩的警察敬了一个礼，敬完以后都不等杜大用和罗新还礼，直接转身就走。你们俩赶紧进去洗澡，身上味道太大了，受不了了，一会儿弄清爽了，部里和省厅的人一会儿就到了，还要等你们汇报，听见了没有？听到了就赶紧滚蛋。俩人赶紧敬礼回事，一溜烟就往市局里面跑，因为吴正平正在上面等他们呢。从9号到10号在车上窝了一天，加上在青浦时候也是连夜审讯，根本连洗澡的时间都没有。俩人自己也觉得得跑快点，要不然给别的同事闻到，还以为俩人这是干啥去了。不过罗新这家伙竟然带跑还带闻着自己，杜大用恨不得一脚把他踢得远远的才好。好了，今天的故事就先讲到这里，欲知案情后续如何，且听我明日继续。